欢迎唐峰政委为大家带来今日论坛的第一场演讲——数据创新，掌声欢迎。分享，更高兴我们现在防疫上完楼梯，现在在下楼梯，我就不用戴口罩了。上次戴口罩讲了很长一段时间，差点换不过气来。那因为这是互动演讲，所以我要先弄投影，所以要设定一下 WiFi 哦，请大家再稍等一下，等待的时候可以就先输入问题，跟帮彼此的问题按赞。数位化都是要这个是稍微等一下，之后就变得越明显。那就像刚才主持人说的，就是我的演讲的结构大概都是靠大家按赞，按赞的数量越多，它会自动的浮到屏幕的右上角。那票数越多的，当然我就会越先来回答。然后如果在现场有要举手的朋友的话，我已经看到这边有数位麦克风，数位就是好几位的意思啊。那所以大家如果有好几位举手，我想工作人员也可以帮忙递麦克风。那就是类比的举手的朋友的优先顺序是高过线上的，所以是如果觉得说我回答的过程里面你想追问，或者是其实不是问题，而是想要发表，或者是想要有一些分享的话，都随时欢迎举手，就不会受到字数的限制。那当然在线上有另外一个好处，就是可以匿名的发问，因为我们都知道有些朋友举手问出来的问题是就是打六折或就是打几折的，那但是就是比较直接的问题的话，常常就会觉得那我举手问这个问题是不是全场只有我一个人感兴趣，是不是有点浪费大家的时间呢？但是如果是在 Slido 上面 PO 出来，因为反正每个人都要滑手机，也没有人知道是你问的，所以你就直接 PO 就是了。那如果旁边的人其实也多关心这个问题的话，那你就会有一种这个无道不孤的这种感觉，然后我们就可以开始具体的讨论这个问题。所以就很希望大家就是多多的帮彼此的问题按赞这样子。好，那有12位朋友们问说，在我担任数位政委的时候，是不是有运用数据替电力跟能源转型的经验可以分享？其实所有我的经验，也就是我在主持总统杯黑客松的经验，所有我主持总统杯黑客松的经验，就是台电的队伍的经验，所以这个就变成是帮台电的队伍来做简报。但是我想要分享我印象比较深刻的几个点了，就是在就是之前的总统杯黑客松里面，关于我们的智慧电表怎么样子去说服说不是只是比较用电量大的一些地方或者是工业区等等，而是让一般的家户都可以知道说这件事情对他本身是有好处的。那我觉得在总统杯黑客松刚开始提案的时候，跟就是我们经过了三个月左右跨部门的这种磨合的时候，让我印象比较深刻，就是可以用比较简短的方式就能够让一般的民众被说服，就是可能两分钟之内你就可以就是说服他说那就是让他不是什么5年10年之后才摊提下来有赚，而是可以立刻就发现在家里的某个电冰箱、某个暖气机、某个洗衣机的能源效率就是比较不好的。那但是因为一般的民众比较担心的是说他并不是就想装很多那种比较侵入式，就是比较需要他花很多时间来设定等等这些设备，但是因为透过机器学习的方式可以立刻就知道说，因为每个家
点他用的就所谓指纹图谱都不一样嘛，所以事实上你就不是透过说服他，而是透过展示的方法直接给他看说，哎，那这个指纹图谱事实上 correspond to 就是看起来就是哪一种电器等等，那立刻就让他觉得说，哎，我下个月就要好处，不是说等个几年之后才要好处。那因为我自己在行政院里面负责的项目主要是社会创新，那当然开放政府跟青年参与。那社会创新的意思就是众人之事众人助之，关于大家的事情大家一起来帮忙，但是你怎么说服大家一起来帮忙，那这个就是一门学问。那因为对大部分人来讲，每个人不管是出于自利的动机还是利他的动机，大概都只有两分钟左右的注意力，所以如果你要就是 make a case 就是告诉他说这个对大家有好处对你有好处，但是你对大家有好处的部分花超过一分钟，对你也有好处的部分也花超过一分钟，就超过了他的那个 attention span， 然后他就去关心别的事情了。所以其实总统黑客松里面很多的工作就是这样子一个公众沟通的这样子一个工作。那我觉得就是关于就是智慧电表那一次的沟通的整个过程，我觉得我自己是学到很多。那其实我们在防疫上面就是上楼梯的时候，在一开始的 那几级楼梯也是碰到一样的情况，看到各国都是很难说服他，绝大部分的人七成五以上的人都戴上口罩都勤洗手，有些能够戴上口罩但是没有勤洗手，有些能够勤洗手但是怎么样都不愿意戴口罩。但是公卫专家一开始就知道，除非你这两个都做，不然你就既保护不了自己也保护不了别人。所以同样的，我们也是很快速的就透过社会创新的方式凝聚成说，啊，戴口罩的目的是不要吓到持手手，就是说不要就是不要把没有洗过的手放到自己的嘴里，所以口罩是一个提醒自己洗手的工具这样。那我觉得这也是一个创新的连接，因为以前好像没有人这样子连接过，至少各国没有嘛。但是当这个创新的连接出现的时候，大家就会发现说，对，就好像是说我升级智慧电脑，除了对自己的账单好也对地球好，也是一样的道理。那我戴了口罩，去提醒自己洗手，也可以减缓病毒传播，就完全避开了那种你要花很多的时间去解释说什么是气胶传染啊，口罩要怎么戴啊，分级啊，里面到底有没有藏无菌天线啊等等，那种就是国外的朋友们花了很多时间的东西。所以我觉得这种凝聚短的论述我觉得是非常非常重要。那十七位朋友们问说，想请问唐政委，我国未来要成立数位发展部啊，数位部，那希望我国的电力产业啊，在未来担任怎么样子的角色啊？不过我想是这样子，就是我是这个星期才比较就是主要就是帮忙数位部的筹备的工作了，之前多半都是就是在国政委的基础上面去发挥，所以我目前还没有很清楚的去凝聚出一个就是我们跟所有利害关系人对谈过的那个版本。那大家都知道说，其实从那个主持人刚刚的介绍就可以知道，我在跟所有利害关系人就是讨论完所谓选美辩战之前，我是不会觉得说我自己主观希望大家未来担任怎么样的角色。这个从我入阁以来一向都是用这样子比较就是柔性的这多方利害关系人就是对谈的这种方法。那不过当然也想要跟大家讲一下，就像刚刚讲的那一个就是多方利害关系人，在以前我们会觉得说，利害关系人当多到某个程度的时候就很难去取得每个人的共识，共识的求取这件事情在传统上面想是好像就是利害关系人数量的指数级的那种增长，所以多到某个程度大家就不是很想说每个利害关系人都可以发挥出某个角色。那但是其实我们可以运用很多技术，好比像说像 Slido 这种技术，如果每个人现在都举手然后都发言的话，那势必就是少数发言的朋友讲他们想要讲的话，那绝大部分的朋友其实并不知道说那自己想讲的会不会被先举手的朋友们讲到。那但是就一个很简单的 Slido 这样子的技术，说真的它并不是什么高科技，实际上运用它也不需要任何的成本，而且跟它功能很像的东西非常多。那像这样子的东西，但是一旦就是部署下去之后，它就是我们叫 assistive intelligence， 就是辅助式的智慧。那是不是 assistive intelligence？ 就是它完全不想要取代任何人，相反的，它是让人跟人之间的沟通或者互动，就是减少它的延迟，增加它的频宽，扩大它的连接。这个很好记，就是卢居的那三个主要的项目。对，所以
所以就是说，不管是就是高的互动的频宽，低的互动的延迟，那更广大的互动的连接，我觉得至少这一部分是我在接下来筹备工作里面会希望能够贡献的部分了。那所以在未来就是应该是会有更多的方式，让大家就是第一线的朋友，或者是之前就已经想过这个电力产业在未来担任什么样的角色的朋友，看看说有没有什么数位部可以帮大家的，倒不是说一定要大家听数位部的指挥，并不是这个意思。因为我们都知道，部跟会是不一样的，会是比较大的方向的，就是指导，而且可能很长程的10年到30年的那个方向的规划。那但是部的话，它真的比较就是十年之内的，大家已经凝聚到一个共识，那我们让它更清楚。那凝聚起来之后，那我们让它早一些发生。但是并不是说马达变成方向盘啊，不是那个意思。所以不好意思，暂时还没有办法回答这个问题，但是之后我想可以让大家更容易一起来回答这个问题。好，那有十位朋友问说，开放数据啊，是不是能够增加社会对台电的信赖感？我想当然是可以的，因为事实上我们在一开始就有听到当年所谓的那个开放台电，但事实上是来自于就是外界的一个信赖感的不足。但是信赖感不足并不是因为大家做了什么或者做错了什么，完全不是，而是说我们在民间在社会部门大家都已经非常习惯不管发生什么事情，那事实上你要让所有人知道是成本比较低的，你要限制一些人不能知道，反而要付出成本，那你要变成大家不能够分享，反而你要花最多的成本。那这个是因为网络的一个边际效应越来越低，那边际就以前我们要就是就像刚刚讲了，把每一个利害关系人找进来，新一个人进来，他因为能够讲的这个是话是比较少的，那他也必须要花时间来追上前面已经发生过什么事情等等，所以每次邀新的一个人来参与，那我们就得到越来越少的这个回馈。那所以在以前是觉得，那我们把所有的资料全部都公开出来，那但是对我们到底有什么好处呢？收进来说不定都是杂讯嘛。就是在2013、14年的时候，大家在世界各国了，也不是只有我们，都是这样子的想法。那但是在当时当然就出现了一些 demo， 让大家发现说边际效应事实上可以递增，是网络效应等等。那当然我自己有参加很多嘛，包含就是教育部重点国语词典的开放。那开放之后国教院立刻就收到好处，就像刚刚那个就是装了智慧电表之后立刻下个月就开始省钱一样，就是他们公开了他们的资料，而且不再主张版权所有翻译必究之后，那立刻他们办的那个什么词典啄木鸟的活动，以前都是靠人工去挑里面的错字，所以每年都收到可能几十几百个错字了不起了。那但是当就是他一公开他的资料之后，那他瞬间在蒙典的社群的号召的发起之下，每个看线上字典的人都有2秒钟的那种善心，可以去看说这两句话从同一个地方来，但是一边是说什么脱险真奇绝，一边是说脱脸真奇绝，那两个必然有一个是错字，那脱脸那个是什么 face off 什么的，然后就在网络上面爆红。所以这个情况下大家都很愿意贡献那么一点点的时间来帮我们挑错字，那立刻就是大家对于这个字典的信任度都提高了。那真正来讲，你说这本字典的编纂，它当然是非常专业的，而且并不是大家一朝一夕就可以参与的事情。但是因为就是有一些像挑错字这样子的工作，或者是转换各种在台湾不同的拼音系统白话字、台湾通用拼音、台湾罗马字等等的这些做法，真的每个人都可以稍微参与一点点。那在这个情况下，他就会觉得好像你盖了一座庙，或者是这个壁画上一座什么殿堂，那它里面就是有一块砖是他的，或者他有稍微签上自己的名字，那瞬间这个亲切的程度，先不要讲信任的程度，亲切的程度就提高了非常多。所以在当时我们就看到说，开放资料的这个概念，它不是只是说然后技术性的，它可以去产生出更高的产值等等，当然有产创的那一部分，但是在社创的这一部分，它无名更重要，就是让大家都觉得说，我如果看到有什么不对劲，那我立刻就可以回报出来。那即使我都没有看到什么不对劲，那我的脑里就记得我看起来没有什么不对劲的这个感受，就是亲切感增加了。所以我是觉得受信任的，就是受这个资料的产制者信任的。所以与其是说问社会信不信任我们，其实反过来是说我们先展现出我们多信任社会。那这个
是等价的，就是社会信任你的程度绝对不会比你信任社会程度多，那事实上它会慢慢增加到刚好跟你信任社会的程度相同。那我再举一个例子，好比像说我们之前在就是防疫的期间，大家可能记得说我们就是及时去把这种口罩的存量什么公开之类的，那在当时其实重点都不是这些 infrastructure， 在当时是那个 latency， 就是延迟，我们要延迟多久才公布这个数据。相信大家都知道说，如果要公务员看过再公布，那你最快最快就是一天公布一次，而且这个公务员就不用做别的事情了，他的时间就完全被这个资料这个治理因为他是 bottleneck 嘛，所有的压力都集中到他身上。那但是在2020年2月的时候，我们就决定说我们要把 latency 设成30秒钟，所以任何人都每30秒钟就看得到一次数字。那大家都知道30秒钟你不可能做任何就是错误检查，所以如果你的搜集端有错误，那你没有处理的时间，利用端立刻就会知道搜集端那边的错误，所以这是非常 radical， 就是相当激进的这样子一个节奏。但这样的节奏有什么好处呢？就是说公务员变成完全没有责任。怎么讲？就是说如果有错，那一定是搜集端的错，我没有处理端嘛，对不对？没有处理端就没有处理端的责任。所以这个意思其实是当然这是无声个资的，我先讲在前面，就是不会有哪片口罩就是跳出来说他的个资被侵犯。但在无声个资的这种情况下，确实就是完全没有处理端，直接把开放资料做成利用端，然后谁要处理是接着这个公用的利用端，就有点像分散式账的那种哲学，就是把处理跟利用又对调过来，有点像你在维基百科上面这个要写一篇文章，不是像以前说你要先找这个作者再编辑再出版，实际上是相反的嘛，你先出版，看不顺眼的人来编辑来修改，那真正很看不顺眼的人他会重写一遍，所以就是出版编辑重写的这样子的概念。所以就把以前的利用的那个就是 funnel 那个漏的把它倒转，那这样子的情况下，我们真的就看到说民间有非常多条错字的朋友，就让我们看到说我们的真的有非常多的 data bias， 这个资料在这个有发号码牌的药局是不准的啦，或者是说在很多比较偏远的地方他要花很多时间搭公共运输啦等等，那在这种情况下那我们就立刻改嘛，那指挥官当时最喜欢说的话就是你早点讲嘛，这个委员教教我了嘛什么之类的，那所以我们就是非常定期的，就是7天之内一定改。可是每7天改在以前会被说成遭招类系改法甲烷什么之类的，但是因为现在我们改的理由事实上是完全开放公开，大家都可以见证，而且改的方向事实上是民间所给出来的建议，所以在这个情况下就没有什么 U-turn， 也没有什么法甲烷的问题。那当然到了就是去年的时候，我们也用同样的概念在其他的防疫防疫简讯实验室等等这些上面，不过这个之前的演讲大家讲过，我就不提那一段。所以我想重点就是说，我们先问我们最大程度可以信任所有其他人民间到什么程度，然后就做到那个程度，那这样的话民间对我们的信任慢慢就会跟上来了，或者如果有发生什么社会瞩目事件快速就会跟上来了，大概这样。那个14位朋友们想要问说，请问唐政委，大数据的发展呢，是不是会跟保护隐私有所冲突我想是在以前是有冲突没有错，那这个也是真的，就是资料的可用性跟隐私的保护在以前是看起来好像是一个零和这样子一个状况，不过就是看起来乍看之下零和，然后你必须做取舍的东西也很多嘛，好比像说在这个2020年初，那其实很多的国家也认为说那我们要就是维持住大家的自由和这个民主机会权结社权人格权言论权跟我们要保护大家的健康公共卫生等等是冲突的，然后每个国家都只能在这个拉杆里面去选，就是可能瑞典在一端呢，对不对？然后就是 PRC 方面在另外一端，然后每个国家都必须要在这个拉杆里面找到自己的位置。那其实如果你去看2020一直到年终的分析，很多的学者都还是在用这个拉杆的模式在分析，那但是当然我们就了解到说，我们从一开始就不相信就是存在这样子一个拉杆，我们是运用创新的方法先去问说，那社会上面对这件事情的 norm 就是
对防疫这件事情的常规，大家可以接受到哪里？好比像说戴口罩是为了就是不要吓到谁谁谁，这些都是 social norm 的一部分。那想到了这个 social norm 之后，我们就可以开始想很多的创新去兼顾这两边的事情。我举例，好比像说像我们最近在就是 BBC 啊等等，这个又稍微这个大家又开始关注说，我们的简讯实验室里面的保护隐私的那个部分，所以简讯实验室到底有效没有效，或者是说到底这个钱花的值不值得，那个是去年讨论的嘛。那但是到今年就是稍微 Omicron 又进来的时候，这件事情就是大家就觉得说好了，其实是有用，那医疗的时间是可以缩短。那大家跑去讨论的是说，那到底有没有侵害隐私的部分？我自己有两个手机，那我的公务手机因为是4G 的固定 IP， 那所以中华电信跟我说，这个手机没有办法发简讯，事实上它也不能通话，就是说它是一个就是完全只有Internet Working 就是网际网路的功能的手机。那但是我自己有一个私人的手机，那它是就是非常完整。那这个就是一个非常好的实验组对照组，因为我的公务手机绝对不可能传出简讯实验室出去哦，它连这个功能都没有。那所以我就说我的个人手机刚进场的时候也扫了一下，所以我就可以用第一手经验，就是也不能说证明，但是至少是个 anecdote， 就是说我两个就是收到的就是垃圾啊、诈骗啊、加好友啊什么东西啊是完全一样多的，所以至少看起来并没有因为有一个有去扫简讯实验室而就是在两个号码的这个网际网路那一层，就是想要来诈骗的，就是用手机号码找到我的人啊，就是变多了这样子。不，当然这个不科学了，因为 simple sense one 啊，但至少就是就是都有增多，但是是就是同样的线性的这种增多。那当然另外一个就是 anecdote， 就是国外就是的朋友 CoinDesk 吧，就是最近在访问我说，那我是不是用了这个著名的区块链技术，而且听说这个我有用什么 zero knowledge proof， 那才让这个我们的简讯实验室没有做到隐私外泄的这种事情啊？那当然就是我是指一定要澄清谣言嘛，我当然没有用区块链，也没有用 zero knowledge proof。实际上你问我，我也不知道 ZKP 的这个场景要用在哪里。那他说，那你总得想一个就是比较潮的那种名词，那这样子的话我们才好写这个媒体嘛。我们知道就是做币圈的媒体，它就是很擅长在很短的字数里面去营造出一种就是你就是错过了你会后悔的那种感觉哦，俗称 FOMO 哦。那anyway 这个我并不是价值判断，这只是一个客观事实。那所以我就跟他回信，这才前两天的事情。那我就说，那你可以说我们是用这个一个 privacy enhancing technology 促进隐私强化技术，叫做这个 oblivious 这个 multi-party storage。好，那 OK， 那这个并不是完全胡说八道，我们真的是 oblivious multi-party storage， 但是这个以前并没有被当作一个就是潮词来运用过，所以我不知道他们最后会怎么样运用这个词。但是就是我就解释一下，因为这个还蛮关键的，就是 oblivious， 就是说我是我们收集我们储存，但是我们不处理，然后也不特别利用，而且在储存的时候我们并不知道自己储存这个东西有什么意义。那这个就是 oblivious 的意思，就是这个资料的储存者或者它的处理者他完全不知道他正在储存什么，从他的角度来看都是乱码。那像我自己的手机就是私人手机是台湾大哥大，那从他们的那个角度来看，就是我不断的存一些15码的这个乱数代码到他们的机房去。那但是虽然他们的机房当然28天一定会删掉等等，那但是在28天这个周期里面，他们完全不知道这15码到底是什么意思，因为把这个15码对应到特定的店家的那个 database 在官帽嘛。那这个官帽这个据我所知呢，没有做电信服务，所以在这个情况之下，那他就没有办法跟就是台湾大哥大的这个资料库去串起来。那从官帽的角度来看，他也不知道我去过哪里，因为他只是发这些代码给店家，而且因为15码是 sparse coding， 所以店家自己可以随时加个几码，或者是店家甚至甩个骰子，他全乱数的产生15码，那也绝对不会跟
任何其他人撞到，所以这个情况下我们也看到有一些店家他就是比较快速的还贷嘛等等，那这个也都是完全 OK 的。所以在这个情况之下，哎，观望那边也是 oblivious， 他并不知道就是医疗人员所应该知道的那些事情。那从店家角度更是他连我的手机号码几号都不知道，那他只知道他自己贴出来的代码跟他店址的这个对应。所以在这三个 party 里面，每个当然都储存一部分的资讯，店家只是储存他的那个 single mapping table 跟负责把它就是换起来跟提供资本作为 fallback， 但是这三方对于医疗人员手上掌握那种资讯来讲，这三方都是 oblivious。那当然在电信方我们有六个 player 嘛，那这个大家可能知道是就是五大电信跟台北通，那大家可能也知道说我们在这边六大电信五大电信和台北通就是会不断的每天都更新说到底已经删了多少笔，那前一天删了多少笔，目前是八位数，之前就是 Omicron 来之前是就是七位数而已，所以就是大家多少有多少了一些。那然后当然如果你输入自己的手机号码，你就可以知道说最近28天到底是哪一个卫生局的哪些医疗人员调过你的资料，那你自己可以全部下载下来这样子。所以在这个过程里面我们就是使用者也是一个 party， 那这个也是很多 multi party 它的一个重点，就是使用者他至少能够 audit 说关于他的事情就要有他的参与。那一旦他有 audit 的这个权限，那当然大家都知道说这是一种亲近感嘛，就是意思是说我们绝对不会瞒着你来调你的资料。那反过来讲，他就是创造一个 social norm， 一个社会规范，就是说凡是瞒着你调你的资料都是不对的的这样子一个 social norm， 这两个是一体两面。那所以我们在发每封简讯的时候，上面都有一行说什么本次简讯时连这个只为防疫目的使用嘛，那所以这个再加上你可以 audit， 那它就创造一个其他的有做 contact tracing 有做 QR code 的国家比较没有的一个 norm， 就是当检察官这个或者是法官看到一个想要发搜索令到官帽，因为他透过电讯监察所以收到了一堆15码代码，但是他也不知道这15码是干嘛的很认真的一位警察在查诈骗犯还是怎么样，那这个法官就可以说，因为我不但我驳回这个搜索令，就是官帽不用交出他的 mapping table， 而且我就公开投诉嘛，张医生法官公开投诉说这件事是错的。那为什么是错的？因为从第一天推出简讯实验室开始，我们看到的每一个 social norm artifact，就是这个技术的每个设备的接触点都在说，如果你瞒着当事人不是为了防疫目的拿到他的这个足迹，这个就是错的。那所以他就觉得说，哎，那我投诉是非常有道理，因为 social norm 就是在那边，那就是跟其他的附近的一些国家就是重刑犯就可以调资料，或者另外一些国家医疗人员反过来要跟警察调资料是完全不一样的事情。那所以我们这个情况下，哎，这些 multi party 它就是真正意义上的 multi party， 就是每个的话语权在这个治理里面，对于弄的这个参与权都不会被单一的一方所吃掉这样。所以现在就是我看下一个问题是讲元宇宙，所以也可以说这是一个很小的具体而为的在解释这个所谓的多元宇宙，多元宇宙，对，那这一个 plurality 了，就是有多个，那并没有任何一个占51%以上股权的那种 party， 那不是一元的，不是二元的，实际上是多元的。刚刚就至少有7-8个不同的 multi party player， 每一个除了医疗人员之外都是 oblivious。那在这个情况下，哎，我们是全部是为了把医疗从24小时缩短到24分钟，一起做这件事情。那隐私，当然，我觉得比起就是在除了投名片到纸箱里面之外的所有纸本的设计，我觉得目前看起来隐私的保护至少不弱于就是在有简讯实验室以前的其他的实验室的系统啊。那所以我想未来就是我们可能就会一直发明这种学术上没有什么错，但是就是比较吵的，就是在讲什么 oblivious multi-party storage 等等的方式。那当然还有很多，就是像之前我跟国王中心的朋友也有一起去做科普的影片嘛，去宣传包含就是 homomorphic encryption 同态加密，那或者是 federated brain learning 这个分散式学习，那或者是所有其他 differential privacy 啊差分隐私等等这些方式，那这些都像是一些建筑材料一样，就是当我们面对一个问题的时候，它引导我们先去想那 social norm 在哪里，我们要
加强这个 social norm， 而不是要大家来配合技术，应该是技术去配合在社会上面大家对于隐私的合理期待。那我们事实上有很多技术，当它应用下去的时候，哎，它是让大数据的处理是增强隐私的，而不是减弱隐私的。那这个时候，我们就从这个滑感的这个想法里面完全解脱出来。那只有这样子，我觉得才真的能够让就是巨量资料真正变成所谓的大数据，就是从只是 raw data 变成 evidence 的这个过程啊。希望回答这个问题。那有十八位朋友问说，请问在元宇宙兴起的时代哦，台电可以着力在哪些地方哦？那刚好我前两天才有一篇那个风传媒的专栏，我今天也会 po 到我的 blog 上面，叫做多元宇宙。那当然多元宇宙就是所谓的共创涵容 inclusive co-creation， 这个并不是一个新的概念，事实上这个是比较旧的概念，是元宇宙才是一个1992年的科幻小说。那小说它所描述的就是一个很危险的一个世界，那这个大家都分崩离析，没有什么社会结构存在。那你如果要找到朋友，或者是你想要找志同道合的人等等，你就真的只能跑到那个纯虚拟的空间 Metaverse 里面，那不然的话就是整个地球都是非常危险的地方。所以它是一个从一个就是快要分崩离析非常危险的地球逃到，虽然不是火星，但是其实跟火星有一点像的地方的一个故事了。那 anyway 我觉得是很棒的小说。那当然就是说我觉得 Metaverse 会红起来，其中一个原因也是因为前两年很多世界上很多地方真的过得太惨了，事实上就是这样。那而且本来的社会的互动、社会的连带也因为疫情的关系，所以大家都必须要保持距离。那也非常多人就是非常多的时间都是在 lockdown， 就是全部就是关在家里的那个模式里面，所以大家就觉得说，哎，跟1992年那本小说稍微开始有点重叠起来了。就是那因为我就一直这个被关在家里嘛，那看到的也都是二维的这个荧幕，那我就很怀念以前那种见面三分情的时代。那但是我现在就是到街上也必须保持很远的距离啊，当然有戴口罩当然是更好了，但是这样见面就没有三分情了，就是只有可能两分情啊，或者是我回家打开这个网络，但是都是二维的啊，也看不到什么手势，也看不到微细的表情。那事实上就是技术建设比较不好的地方，那音质也会比较差，音质一差那不是什么两分情三分情，就倒扣一分情了，所以就还不如打电话。所以就是在世界上大家过了两年的这样子就是比较不舒服的这种生活，那所以我们就可以看到在Facebook 的那个 Super Bowl 的那个卖 Metaverse 卖 Quest 的那个影片，基本上就是说那世界就已经荒芜了，那赶快让我们移民到火星去吧，但不是火星，是 Metaverse。 那当然我觉得这些潮词在台湾就没有获得那么大的情感上的共鸣，因为就是实际上我现在就不是透过二维荧幕跟大家说话，实际上我现在就也不需要戴口罩，这个月开始就是我们慢慢的降级，也没有以前那种1、2、3、4级了。所以就是说我们自己过去两年的经验并不能 justify 说现实世界很可怕，我们都移民去火星吧的这样子一种情感上面的论述。那但是当然就好像说我们在 ICT 上面会支援很多其他国家一样，当然在这一波里面不管是这个 AVR 的显示技术啊，或者是电池的快速互动的技术啊，当然在户外如果你要进入元宇宙的话，那当然就只能运用5G技术啊等等，这些当然都是台湾有非常多产业发展那边跟全世界有贡献的地方。但是我就比较想要引导就是国际上的朋友往另外一个方向想，那这个就是我最近也写了几篇专栏在讲 plurality， 就是暂时翻成多元宇宙好了的这样子一个概念。那plurality 其实概念很简单，就是我们用中文的话元就是头的意思嘛，就是元首或者元凶或者元什么东西。那所以如果一个世界里面就只有一个就是独裁者的话，那就是如果你进入他的元宇宙跟别人讲话，但是那个人就从头到尾都会知道你讲了什么做了什么，而且他如果不愿意你讲的关键字什么就不会让你做的话，那就不是真正意义上面多元宇宙了，那就是一元宇宙单元宇宙这样子而已。那但是我们现在看到很多做 Metaverse 的朋友，就是他们当然都会说，哎，我们要互通啊，要交流啊，要怎么样，但是实际上如果你去看那个技术实际
递送到大家的手机或者是 headset 上的时候，其实你就会感觉到很像什么，很像当年那个 XMPP， 就是跨即时通讯软体的那个通讯协定刚被提出来，那当时有非常非常多的这个实作嘛，那 Jabber ADM 什么有的没有的，那但是当年的那些承诺互通的跟就是单元宇宙的一元宇宙的那种，我用真的完全相同的 protocol， 但是我就是没有要跟其他人互通的，那这些就是重新中心化的这群人，那他当然有一个迭代的优势，因为他加功能的时候不用问过其他的 multi party， 那所以随着大家觉得这些功能越来越好越来越先进等等，那到最后这些分散式的大家都不去使用了，事实上现在真正意义上每个机关还在用自己的分散式的网际网络服务，最多的大概就只有 email 而已，那除了 email 之外所有其他的包含即时通讯软体等等，那大概都就是重新中心化去了，那但是这个其实也是大家目前比较受不了的一件事情，因为每个人在社会上面都有自己的觉得哪些合适哪些不合适，那我们凭什么说就是要让就是单一的某个控制者去说放诸四海而皆准，全世界就是什么合适什么不合适呢，所以也有很多人在试着说那我们是不是回到这样子的部分，就是既像当年 Web 1.0 每个人都可以自己加一个网站的能这样做的人没有那么多的情况，每个人做自己的空间的安排跟互动规则的安排，但是又像 Web 2.0 就是重新中心化之后这种高互动性而且迭代的速度特别快，可以加各种各样生态系上面的应用，那现在就有很多人说那我们就 1.0 加 2.0 那就是 3.0 嘛，所以 Web 3 这个 label现在就被提出来，有点要跟就是单一的还在 Web 2.0 的比较集中的中心化的那种元宇宙去抗衡这样子，所以我自己的想法吧，就是刚刚讲的是非常多属于类似玄台的这种层级，那但是我是觉得说这个在实际上就是我们每一天在设计服务的时候，在递送我们的服务的时候，我们都可以问一下说我们是不是进入了某个单元或二元宇宙，我们是不是让有 Facebook 账号的人跟没有 Facebook账号的人有两种完全不同的体验，甚至是你没有 Facebook 的账号的人就完全没有办法做到任何体验。我不是特别针对 Facebook， 不过他都改名叫 Meta 了，我不针对他也没有办法。所以意思是说，我们在递送这些体验的时候，可能真的要想一下说，我们是在进入某个封闭的生态圈呢，还是我们至少留着就是跟其他生态圈互通的这样子一种可能性。在简讯实验室刚推出的时候，其实很多业界的朋友说你用简讯 SMS2 的这个 protocol 它是很久以前的上个世纪的产物，那他们都说如果你用 HTTPS 的话，那就是至少你可以做到 analytics 啊，可以做到一些额外的分析啊，你可以有更多的大数据，你可以有 insight， 你可以放很多很多东西进去等等等等，那但是实物上 SMS它的好处真的就是它是 multi-party， 它是多元宇宙，就是至少你的电信商是你想过，至少我想过了，就是你愿意你的电话号码让你的电信商知道，因为是他所推发的号码的这个信任关系，至少你愿意让你的电信商知道你的电话号码。那但是如果是 HTTPS 的话，那不管是那个网域的被注册到的人是谁，那就是全台湾或者所有简讯实验室的人都要相信那个 domain holder。能够去知道每个人的手机号码，所以这两个的信任关系是长得完全不一样的，一个是你已经信任持有你手机号码是那就是他配发的某个 party， 那另外一个是说就算我们挑五大电信商之一来营运好了，那选另外四个电信商的人他也不一定觉得说他愿意把自己的手机号码，特别是关于移动主机的手机号码去交给这个 party， 所以这边是多元嘛，那至少5元或台北通进来了6元，那但是这边是1元，那所以我们在做每个 architectural decision， 就是每一个技术的规划的时候，都可以问说这是不是一个开放标准，那只要是开放标准，虽然乍看之下它需要付出协调成本，但是好处就是说你可以省去后面的那个创新成本，因为这就是开放式创新嘛。台北通在加入成为第六大电信的时候，它前面的研究成本已经被五大电信吸收掉了，同样的当一开始我们的扫码器还是那个 HTC 的就是机管家的时候，大家也觉得那个特别在 Android 手机上面真的不是很好用，你要多按几次，而且解析度有受到限制等等，那但是大家的解决方案就不是说单纯去就是
怎么讲 ？protest 就是去骂机管家，因为大家都知道机管家真的很了不起，他们在可能24小时之内就完成了这个逐字的实作。那但是他就没有受到什么压力，所有的压力都跑去什么？都跑去 Google Play 跟 App Store 里面 Line 的那个留言板，就大家都跑去帮 Line 打一颗星还是两颗星，然后 Line 的客服当那个星期不生其扰，因为每个人都问说，就是你们家朋友的那个扫码器应该是坏掉了，因为我家朋友去扫简讯实联值，他不让我传简讯实联值，我被迫必须要进入机管家才能够去扫。那但是明明就是你们就有 QR Code 扫码器，为什么不提供这个？那 Line 当然很无辜，因为他是国际公司哦，他没有办法想象到说，哎，我们 social home 到最后是在简讯上面。那但是因为就是大家施加了那么大的压力，那 Line 也在非常短的时间，两个礼拜之内就做出决定说，好，那我们更改，我们去加1922的扫码器。那当然还有台湾社交距离等等。所以就说在后面的这个共创的这个部分，如果你一开始是 multi party， 因为 multi party 一定要有某种 standard 嘛，在我们这边就 QR code 跟 SMS。所以如果你一开始就是 multi party 多元宇宙的设计的话，之后每一个创新者的成本都被前面的吸收掉。但是如果你一开始是一个 centralized community， 那就是只有一个人，然后他说了算的话，那他的就是自然优势一定是不让新进的人参加，因为新进人参加只会拖慢他，而且他要付出更多的协调成本，就回到之前那个边际效应递减的情况。所以就说一开始如果就挑多元宇宙 plurality 而不是这边我们叫什么 singularity 的话，那这样子的话，那我们就是在让后来的这个创新者可以证明，而且快速的证明说他的那个做法，哎，比我们先行的做法好。这个时候我们 again 就是作为国营事业或公务员，我们就不用承担第一线的那个冲击，因为任何人跟我们说我们做得烂，我们就说，哎，那我们开门造车嘛，你行你来啊，证明你做得比我们好吧。好，那所以上半场是不是就先到这边，然后我们就稍微休息一下。然后跟我们一起进行互动。那如果没有想要提问的问题的话，也可以参与按赞。那将你想要有兴趣的问题呢推到最上面。那如果没有问题的话，我们再一次以着热烈的掌声欢迎唐政委的分享。好，那很高兴回来。然后刚才我看到很多朋友好像没有连上网络，现在应该都有连上网络了。好，那所以看到按赞的数量有变得比较高了。那我们就继续。那有14位朋友们问说，好，那政府现在推动数位发展部，那这个数位部对我们一般的民众或者是机关团体哦，会产生怎么样子的影响？这非常好的问题。我想就是。就算还没有数位部的情况，那我们在2016年开始，我就是我加入行政院，那当时也是在就是吴振中政委跟当时是国安行执行秘书的这个协助之下，那我们就有推出一个现在叫做智慧国家嘛，就是 DigiPlus 的这个方案。那所以我想数位部它只是把智慧国家那个方案，它当时规划了就是8年或者现在更远了的这个期程，现在叫 Smart Taiwan 2030嘛，那的这个期程，那我们试着让它更敏捷的来达成，然后让创新更容易扩散。但是那个就像刚刚讲的，并不是说方向盘忽然间改变了，事实上就还是这么几个人，对不对？所以就是这个方向盘是相同的。那但是因为我们在实际运行这个国家方案的时候，确实发现说，哎，那跨部会协调要付出蛮大的成本。我举例，好比像说，因为目前还没有这个各自的专责机关。那所以我们现在在行政院确实是已经有一个比较敏捷的来处理就是重大的各自的侵害事件等等这种机制，就好像一个虚拟的试运行的各自专责机关。但是呢，它就是动用每次就是3位或4位政委联席，因为每一个关系到的那个部门都是不同的政委在督导，所以行政院就9个政委，所以每次都大概快要一半的政委要出席，那才能够去把就是关于这些相关的部会的事情协调到某个程度，那确保它一定程度的敏捷性。所以就纯粹从组织的角度来看，如果每一个关于不管是刚刚讲到的大数据底下隐私的保障啊、各自的运用啊等等这些事情，都甚至一两位政委都不行，一定要数位
成为才能够协调得了的话，那这样子当然我们就很难花比较多的时间，在就是新兴的事情上，我们光是协调就是既有的事情的这个方向，就会花掉相当多的时间。所以我想这个初心呢，就是一开始的那个动机，确实是说，那我们可不可以把内部的协调成本尽可能的降低，尤其是在新兴的事物上，那这个是实际的状态。所以我想要说什么量化的影响现在比较早，但是当然从国外的角度来看，就会是我们目前都是几个 spotlight， 像简讯时间此刻当然是一个 spotlight， 但是我们是很希望说会有越来越多这种spotlight 的出现，那成为一个这个所谓的民主典范呢。但我现在讲就是我自己都有点不好意思，但是就是因为最近不管是经济学人啊，还是所有其他的国外媒体，大概都是用这四个字在称呼了，就台湾作为民主典范。那而且真的就是也是因为最近国际局势的关系，就是所谓民主阵营这四个字，在以前觉得好像是一个形容词，那但是现在就完全是动词的这种感觉，就是好像有很多时间事情可以做等等。那所以民主典范，那再加上就是我们本来就已经有了自由国家的这个行动方案，对外的跟对内的，那大概是就是在接受内部协调成本的情况之下，比较就是可以预期的这样子的一个方向。那对于一般的民众或机关团体，感觉上大概就是省力安心啊，这个是最基本的。就是在以前，如果协调成本太高，那常常在推出某个方案的时候，就会好像让民众有一种没得选的这个感觉，就是变成社会要来配合技术。但是当协调成本比较低，那我们越来越多的事情，而不是几个 spotlight 都可以用 multi party 多元宇宙 plurality 那种方式来设计的话，那对于普通的民众来讲，就是因为大家知道我会周末很固定回去跟我淡水的阿妈这个讨论我的工作。那之前就是我就是怎么样都不出来选台北市长，就是他说服我的，所以就是怎么样我会就我工作上都会跟他讨论啦。那他上次我们见面的时候，就要我就是解释给他听说数位是什么意思，那我就刚刚讲的就是那一套嘛，数位就是数十位、数百位、很多很多位，那不受到时间跟空间的限制啊，什么什么之类。那我阿妈就只问了这个一个非常就是具体的问题，说那会不会变成，因为他跟他的朋友可能偶尔会用提款机，但是只要是比较大笔的钱，而且所有转出来的钱他都是去邮局这个填单子，因为他就是只相信这个纸跟笔。那他就说那会不会以后就是我被迫就是一定要用机器才能够去进行这方面，因为他的朋友跟他说这个现在要数位部的意思就是东西都要数位化这样子。然后所以我就跟我阿妈讲了一个故事哦。那我在2020年的时候有观察到说，当时有所谓纾困之苦，这个是一个关键词。在纾困之苦，就是卫福部的扩大纾困方案里面，大家如果还记得的话，是新北市的卫生局的朋友，就是民众来申请纾困的那些纸本，他们打字没有办法跟得上中央的那个节奏。那主要的原因就是因为中央给的那个时间是比较短的，所以他们就搬了很多纸箱到中央的卫福部的朋友，由卫福部的朋友帮忙去进行这个建入的这个工作。那当时当然会有市长有指出这些流程里面一些值得改善的部分，那记者就拿这个去问指挥官，然后说这个什么本是同根生什么的，然后指挥官就接了一句话说本是同根生，合作多愉快啊。那当然这个真的是蛮厉害的。Anyway， 那但是在本是同根生合作多愉快的过程里面，其实大家都知道说就是打字啊、踢这个纸张啊，而且尤其是在地方的卫生局的柜台，那他们大排长龙啊，那确实是增加群聚感染的风险，事实上真的是蛮苦的哦。当然合作可能可以把它变得比较愉快，但在一开始真的是很不舒服的那种感觉。那这个我阿妈说她记得嘛，因为淡水嘛，新北市她记得这件事情。那然后我又跟她说可是在2021年的时候，那你是不是有注意到完全没有这样子的情况，既没有大排长龙，也没有说地方搬纸箱来让中央的公务员打字什么什么之类。那我说这个就是数位的结果，数位化的结果。那但
刚刚是说，那是说这些就是受到疫情影响的这些朋友们，突然之间都会用手机吗？那当然并不是。突然他们都用全网银吗？当然不可能。但是我们就做了一个流程上面的一个改造。这个改造是这样，就是我们卫生局的柜台都不再接受任何临柜的填写。事实上，我们在接受扩大纾困前，我们就完全公开一个回邮信封的一个 PDF 档，任何人都可以自己下载，然后列印。还有人贴什么 iPhone 啊、什么东西的号码、Famicom 的那种号码，里长也可以印一叠，然后就到处发。那当然，卫生局常常就是他虽然没有柜台，但是在门口或者区公所的门口或里办公室的门口，他就拿一叠，然后需要的人就自己填。那我们当然就把那个栏位缩到比较小，绝大部分就是你的存折影本，只要附贴上去就可以。写一些基本的签个名这样子。那个创新是什么呢？就是一个很简单的创新，就是你折起来之后就可以丢到邮筒里面，叫做这个免贴邮票，什么邮资已付。那其实真正意义上的创新就是有开一个 PO Box。 那当然 PO Box 它看起来是只有一个地址，但是事实上邮差有它自己一套入邮的系统，可以很有效率的 去把它收集起来。那到收集起来之后呢，我就跟妈妈说，那它是让在疫情期间也受到影响的一些朋友，他可能不管是行动比较不方便，或者是二度就业，或者等等等等，但是他打字并没有比别人慢，事实上他们是专家。那所以呢，这些就放到 PO Box 之后，就再分给所有这些打字事实上比公务员快，但是他的就业可能受到一些冲击的朋友。那卫福部当然也有福利的部分，所以他很容易找到这些朋友。那所以这些人接到这些明信片之后，当然我们同时有线上的部分，大家都知道扩大纾困很多并不是在线上去填写嘛，所以这些类似明信片的附贴了他们的这个存折影本，就在比2020年快非常非常多的速度里面，全部都数位化，就全部都打成字之后，它是汇入线上的那个相同的系统里面。所以从卫生局跟卫生就是单位主管单位的角度来看，他们就不需要好像上下 verify 两次，那几乎全部，尤其如果去年有记录，或者是他在报税那边有家户的报税记录的话，那他这个稽核是自动完成的。那一旦自动完成，那当然就不管是直接汇款或者是寄支票，有些人他是没有办法，他只能拿支票等等，那这个都是由系统自动判定。那只有少数系统无法自动判定的，那才需要我们的公务员去看。那事实上已经是捡到就是一个零头了。所以就是说是在大家，尤其是卫福部，大家知道疫情期间是最忙的一个部会，他们最忙的情况下做了一个让他们有所谓的刚刚讲的 assistive intelligence， 就是完全不是取代他们，但是完全是节省他们的时间的这个方式。那让绝大部分填这些朋友填明信片的朋友的体验绝对比那个排队好，因为邮筒就是一个分散式资料搜集的一个 terminal， 就是如果一个邮筒它大排长龙，事实上没有嘛，但是即使它大排长龙，你附近很容易找到别的邮筒。就好像是当时我们帮教育部去做那个数位转型，就是家庭的那个防疫补助嘛，那同样的道理，就是即使你就是在线上填写不方便，自己也没有 device， 那你就是要那个提款卡去附近便利商店的三大银行的提款机。那你如果觉得这个便利商店排的人比较多，你就到隔壁应该还有一个便利商店，那你就在那边插入提款卡，然后输入好像小孩的健保卡号，那 A 立刻就可以领出10000块这样子。所以在这个过程里面，我们的目的都不是让大家去配合最新最酷的科技啊，不管是邮筒或者是提款机或什么，它其实就跟QR code 或简讯一样，是上个世纪它就已经很习惯的东西。邮筒可能上上个世纪大家就已经很习惯的东西。那但是正是因为这样，所以大家才信任啊。一个分散式的你已经信任了的资料搜集者，绝对比一个集中式的，而且你疫情前听都没有听过的资料搜集者来的容易获得大家的信任。所以我们的数位化就像刚刚讲到，是在利用端，然后反过来对处理端去进行数位转型。但是我们绝对不是说要大家配合新的搜集端，所以这是一个就是哲学上面的不同这样。那
所以我妈妈就听懂了，这个妈妈就是理解力非常好，对，那所以他就说这个他就很放心，然后他也会跟他的朋友说说，所谓数位的意思就是有很多很多位了，以前都就是只有一位这个柜台嘛，那所以你要在那边排队是很麻烦，那但是现在是很多很多位，就是有很多邮差，有很多邮筒什么之类，大家都不需要，所以这个数位不是只是一位到九位啊，两位到九位，是数十位、数百位、数千位哦，大家都可以。成为这个帮助我们让公共服务变得更好等等，那通常就是我一个论述，如果阿嬷这个可以瞬间听懂的话，我就比较有自信了，之后就可以跟其他人讲这样。那但是这个真的是蛮重要的，因为对大部分的民众团体而言，他所谓会有什么影响，他在想的是会不会有什么负面的影响，就是我们这些搞科技的当然会想到有没有什么正面的社会影响，但是我们其实常常算什么 SROI 啊 SRS 啊什么之类的，想到那个 impact 就是冲击，想到都是正面的嘛，正面冲击力，这个就是净零，对不对？是很好的一个 impact。但是其实绝大部分的民众，他听到数位或者数位化的时候，他想到是负面的那个 impact， 就是他的生活会受到什么样的冲击？他要不要好像地震一样，赶快去买个保险，赶快预做阴影等等。那当然，我们在防疫的过程里面，我们确实也因为就是我们的量能不足或者之类。那在2020年的时候，尤其是那确实让大家付出了很多排队的成本嘛，也不是只是纾困啊，一开始要去排口罩等等。那所以我们是理解到它会有的负面冲击，而且我们认为有这种负面冲击，不管是多花时间还是不安心，都是我们的错。那所以我们才在2021年花了很多的时间，到现在2022去用这样子一套，就是比较就是数位，就是好几位的这样子一种多元的观点啊，来重新想我们在疫情期间的一些数位服务。那当然民间的朋友，那特别是学龄里帮了非常多忙，因为每一次我们觉得没有选择了，就只能怎么样的时候，学龄里就会冒出来说，朋友啊，你也可以用简讯啊之类。那在这个情况下，确实有一个分散式的上万人的这种公民科技的这种就是不是要智库嘛，因为是做行动的嘛的这些行动主义者，我觉得真的是非常非常台湾非常好的一件事情哦。所以我想主要的影响就是会更省力，会更安心，但是实际的做法并不是靠说这个部这个本身去做什么事情，而是他去放大去增幅那些从一位到数位的这样子一些新的典范，这样希望回答这个问题。那有20位朋友问说，请问政委，那企业应该怎么样着力来运用数据来建构创新的文化？这是非常好的问题，因为建构创新文化，它不是一个看得见摸得着的东西。我记得当时2016年我刚入阁的时候，就面临一个要跟主计总处啊，当时是林权院长啊，解释说在财政纪律的观点底下，为什么我们一些看不见摸不着，而且是经常门还不是资本门的东西，竟然也可以算成前瞻的基础建设。那在今天，当然你看这个美国 Build Back Better 什么，他们的 infrastructure 里面都已经包含像这个 data pipeline 这一类看不见摸不着的东西了。但在2016年，当时是蛮理性看到的，就是概念上面 infrastructure 基础建设应该就是比较 concrete， 就是 literally 水泥做的东西。那种东西是叫做基础建设。那但是在数位的环境里面的一个网站里面，一些放一些 4K 拍出来的，或者是点云成像的古迹的CC 授权的你可以随便用的模型，那为什么这个可以叫基础建设呢？那当时很多就是特别是就是主机系统的朋友有很多这方面的疑问这样子。那当时当然我们就跟当时是郑丽君部长嘛，那我们就花了很多时间来讨论这样子的论述，当然主要是这个丽君部长的贡献。不过当然最后结果大家都知道，就是在数位的基础建设里面，我们就冒出了很多完全不去管什么资本门、经常门的东西，我们都把它定位为基础建设。那就包含像民生公共物联网里面那些看不见摸不着的，只是把 data pipeline 拼起来的那些部分，也都算在基础建设里面。那我觉得这件事情本身它就是一个创新的文化，就是让大家了解到说同样是数位或者是网络或这些，它有一些是 general purpose， 就是所有我们现在还没有想到的应用，
它都可以在上面去进行的这些运用，我们去把这些底层的打底的这些基础建设做好，那未来要做一个互动的游戏或者影音动漫或随便怎么样，它就不用自己再去取景了，它就可以重用这个模型。未来如果看的说，哎，像我们《鱼儿的距离》之类的 4K 拍的真的很好，那的这些民间的这些导演等等，那他的剧组哎想要去用这些做法，那这些运用的做法以及处理这些资料流的这些技术，对他来讲，他就不用再去摸索嘛，他就可以去重复利用。那当然，民生公共联网更是这样，就是当我们把包含灾防啊等等这些做法都让大家发现说，哎，民间也可以自己来去，不是只是空气品质，包含水品质，包含什么东西，都是可以民间比起官方的数据，并没有就是品质更差，然后也没有时间更长。它事实上同样的延迟，同样就是高品质的话，那在新兴的状况发生的时候，不管是你要喂口罩还是疫苗还是什么东西弄个地图，那就不一定需要政府来做了。民间已经有上百个团队，他因为之前参与过民生公共物联网或空气品质的量测或随便什么，他已经有那个 infrastructure 存在，而且这个是不是只是 public infrastructure， 不是只是我们维护的好像公园管理处那样的东西，而是也是 civic infrastructure。就好像共融式游乐场嘛，是它的这个设计的部分是事实上有民间的参与，所以民间也觉得说，这是他们的，不是只是国家的或者是政府的这样子。所以当 public infrastructure 慢慢变成 civic infrastructure， 而且我们就可以说，这个就在网络空间里面，就好像我们的公园、我们的公共图书馆等等这些，大家都可以进去，而且大家都可以做创造性的运用的这些建设出现的时候，那创新的文化它就自然的发生。那这个就不是。传统上比较一条边的，就是就是政风啊，或者是主计啊，或等等这种命令系统，那这边反而是反过来的，就是一个增幅的系统。所以我觉得先去看组织里边哪些东西是跨部门共用的，可以共创的。那每一个人他既可以站在使用者的观点，也可以站在 steward 就是管理者的观点来看的。那这些把它界定出来，那不管它是需要硬体的投资，还是纯粹在资料治理上面需要一些习惯的养成，需要一些使用者的 committee 等等的这些比较软的建设，那当然就把它当做基础建设的样子做。那做完之后，我觉得创新文化在一起做这个的过程里面，其实一起做的过程比你做出什么重要很多。因为你如果有一个一起做的成功经验，那你觉得本来做那个不好，那都要把它翻掉再做一个新的就是了。但是如果一开始真的做得很好，但是根本就只有两三个人在做，所有其他人都是被告知，那这样不管做得再好，那其实等他就是跟不上时代的挑战的时候，那真正能够去更新它的也只有本来的那两三个人而已，那就会陷入就是创新的能力不足的那个情况。所以就是找到 infrastructure， 不管是硬的软的，然后去共创它，我觉得这个是蛮重要的。希望我们了解一个问题。好，那有23位朋友们问说，想请问唐政委，面对电业转型有怎么样子的想法？转型过程当中应该具备怎么样子的创新思维跟怎么样子的做法？我觉得这是任何就是转型，我觉得都很重要的，就是good enough 的这个概念。那之前因为我负责社会创新嘛，那很多人问我说，那要做社会创新这件事情，不管你是在既有的大的企业、大的组织、大的非营利关，就是关系人的沟通的那个单位 ，public engagement 的那个单位，那他应该是有怎么样子的做法，他才能确保说他的创新。因为 for the society purpose led 就是它有公共利益这部分，其实现在大家都非常能讲，而且 ESG 报告也不是只有这个公开上市的公司才写得出来，现在很多中小企业也都写得出来。所以就是说众人之事这部分大家越来越没有问题了，但是众人助之这部分，就是创新怎么样子是从你的所有利害关系人甚至是不相干的人那边来，而不是到最后就只有创新长一个人在讲创新，对不对？对的，这个情况，这个很多人是大家问我的问题。那我不是说其实我的想法就很简单，就是所谓be a good enough ancestor， 就是做一个怎么样够好的祖先。那这个概念其实我很喜欢分享，是因为我觉得永续发展它讲到底就是我们相信说后代要比我们
能够对应他们当时的状态，所以我们不应该现在就先选某些路径，然后去把后代的某些路径把它取消掉，所以我们应该尽可能的往后代开放空间。那另外就是，那我们应该有些 infrastructure， 让我们的下一代在创新的时候不需要去付出我们在摸索的时候的一些成本，所以他们可以直接在这些基础上面创新，他不用花很多力气把我们做的拆掉，因为我们做的本来就是 modular， 他们随便拆好像乐高一样这样子。那所以在这样子的概念底下，那当然就不可能有完美主义，因为完美主义的意思就是连一个错字都不能有。但是如果你没有错字，那个蒙点松就没有办法举办，他就不能帮这个教育部挑错字，所以教育部有错字是很重要的。如果他没有错字的话，我们就觉得很完美，帮你拍手就好，我为什么要投入这个开放资料的工作。那所以他一定要有一些瑕疵，而且这些瑕疵必须要是明显可见的瑕疵。那在明显可见的瑕疵底下，然后愿意说，哎，这个被指出瑕疵了，那太好了，你请你来的这样子一种，就是怎么讲，强化玻璃心嘛，就是没有玻璃心的这种感觉。哎，这个就是所谓的 good enough。那如果你是在一个 good enough 的这个态度，那随时都会觉得说，哎，那别人特别是你的使用者想出比你好的创新方法的时候，你也觉得很高兴。但是如果是完美主义的想法的话，就完全不是这样子。如果被挑出错字的话，就会花很多时间 defend 说，没有，那个不是错字，那个是一种创新的用法，什么之类之类。因为是自己对自己的那个容错的 tolerance 就特别低。那所以我觉得这些都是关于就是风险沟通，有某些部分，如果我们就告诉大家说，那这件事情我们尽力了，但是做到这样，那最后的几里路，哎，真的必须大家一起来。那你越早讲这个，尤其是还没有发生什么灾害的时候先讲这个，那大家都会觉得说，好，那你们是有道理，发生事情的时候大家就一起来。那但是如果是完美主义，就是觉得说，哎，都没有问题，但是因为就是意料之外的事情，意外一定会在你没有想到的方向发生嘛，就不然就不叫意外。所以在意外发生的时候，哎，这个完美主义的态度就会让创新变成没有办法发生，因为我们都在花时间处理意外，而其他人都还没有之前已经成立的那种就是互信，觉得说最后几里路一定要大家自己来的那种关系。所以我觉得这个创新思维跟做法，就 good enough 的这个感觉，然后以及 good enough ancestry， 就是我们这一代的人是在帮下一代的人做准备，而不是问题是我们这一代的人就是都已经完美的解决了的这样子的感觉。我觉得这两个都是蛮重要的，而且是互为平衡哦。希望回答这个问题。那个二十位朋友们问说，哎，想请问您要怎么样保持哦自己在数据跟创新的议题上面哦总是有最新的资讯呢、哦？是不是有推荐的管道啊？当然我是就是刚讲混那个 GMV 的 Slack 的频道嘛。那当然最近因为就是防疫的关系，那大概过去两年左右，那我也加入了很多就是在国际上面就类似 GMV 那样子的频道。那而且在里面也会就是动不动就有一些就是部次长混在里面，那所以我是觉得蛮好的。就是在以前我们都是必须要透过外交人员，然后约到一个双方可以的时间，而且中间还要担心会不会就是有人突然就是冒出来举牌抗议等等这种情况，然后到了门口是不是要就是出示护照又进不去的那种情况之类之类。但在类比世界里面，我们都知道我们外交有很多需要靠就是所谓第二轨外交嘛才能够做得到的事情。那但是在数位世界里面，这种第零轨外交就不是这样子。我如果看到他比较说一下，像法国他们有一个就是反击资讯操弄的那个网站，事实上是他们外交部他们的数位大使Henri Mendier所主持的，他们就是去指出说不管 Facebook 啊或者其他的 social media 他们被资讯操弄的情况，以及他们自己还没有在透明度报告里面揭露的部分，用群众的力量去试图让他们揭露。那这个在抗击资讯战上面是非常重要的一件事情嘛，他等于给这些人压力战。但是它就没有中文版，那就是正体跟简体都没有，然后当然只有英文跟法文版。那所以我看了之后我就很高兴，因为他们全部的原始码都在 GitHub 上面，那所以我就因为反正翻译是我的爱好，所以我就在就是下班时间没事就把它整个网站翻起来，没有多少字哦。那翻译完之后，因为现在翻译都是先丢给就是不管群众外包还是机器翻译，其实是一个编辑工作而已，所以我就是确保它的用词跟我们的是符合，然后我就送一个 pull request
request。那但是这个是打破了绝大部分外交的那个程序，因为他们的外交部其实根本不知道我要做这件事情。当然 Henry Bedi 也不知道，因为 pull request 是送到他手上。那但是我的角色也不是说我们这个民国的行政院的这个 minister 嘛，我只是一个 GitHub 上面就是一个热心的参与者这样。所以他们还真的熟，所以他们 review 之后他们就熟了。那所以就在法国的官方网站上面就出现我们这边的很多用词等等。那当然他们就会收到一些就是方面的一些关怀这样子。那当然他们就有一个很标准的说法，就是那你就也送一个 pull request 来啊。那不过就是那边好像还没有送 pull request。 我的意思是说，因为它是对所有人开放，那所有人在贡献的时候不管是比较大的像翻译整个网站，或者是比较小的，好比像说只是改了那个东京都的防疫网站的 dashboard 上面的一个错字，对不对？那但是这些它都可以定性成就是热心网友嘛，就是这个热心网友碰巧叫唐凤而已。那所以在这个情况之下，那我就很容易被他们当地的这些社群就当做他们的一份子嘛，就加入。那也不是只是我们，我们在每个时区都有朋友，所以那也是我们去各个不同时区的朋友去加入。那所以在他们的那些jurisdiction 那些管辖区，只要出现新的创新，那不管是投票制度的创新啊，这个募资制度的创新啊，各种各种治理上面的创新，那反正他们都知道说，他们只要在一个小城市或者是在以太坊的就是某个小社群里面试到某个程度，那总是在台湾这边，那我们会愿意把它提到像总统的黑客松的这样子的高度来使用。所以我们就是一个他们取得国际正当性的一个方式，他们可以去跟世界银行或者跟 IMF 或者跟OECD 说，这套在台湾用这个有试用过，而且他们愿意公开这个成果，我们可以实际检视它的治理上面的贡献等等。那所以其实我不是去被动的去看这些资讯，事实上全部都是大家直接来找我或者是 GNV 的朋友说，那我们这边这个创新看起来不错，你们要在台湾也试用一下。那当然我们反过来也做了类似的事情，所以这个是比较像是 co-creation， 就是共创的情况，倒不是说好像是看到一个 case study 那个情况，就是看 case study 是你已经完成了在外面了，那 co-creation 是说它根本还在刚开始的时候，而且一开始你就在里面的那个情况。所以我想 co-creation 的这种叫民主网络好了，确实是在外交上面的一个蛮新的这样子一个模式。那当然这个在除了公众外交之外，我们最近几天也看到在 SIOP 在新站上面也有非常多的用处。不过因为今天不是讲这个，所以我就没有特别讲这个。那有17位朋友们问说，那谈到台电的数据，大家往往首先想到当然是数值性的，就是电力运转。我现在网络频宽够不够，会不会我看到的东西都被传到某个中央处理器里面，反正它在非常模式也同样的可以运用。那所以这个情况下我觉得会有越来越多了，就是在 Edge 端，它事实上就是帮你用你所指定的方式把图像资料去进行结构化，或者是说把一些 SOMAL down， 就是包含文字资料等等，去按照它里面的本来的逻辑，而不是你需要从外面印下一个 ontology 去一个资料本体上去，那它就可以直接去infer 出很多东西来。所以我觉得这是蛮不错的一件事情。那还有就是像我之前就是 GPT-3， 当然现在是已经 generally available， 包含它的很多竞争者，它是一个大的一个文字模型嘛。那我之前当然用都是用那个 Copilot， 就是写程式的那个就是 IDE 整合嘛。那所以但是我就发现说，它事实上因为我现在写程式很少写很长的程式，是写很长的程式的时候才比较需要 Copilot， 所以我并没有写程式的时候用很多就是 AI 一起写程式的那个东西，但是它反正也可以 auto complete markdown。就是文字文件，那所以我就发现说，我不管是扫描还是想要看到什么文字文件，那我 map 到心智图上面，我最近是用 HEPTA， 这个台湾一个新创，真的很好用。那所以我在 HEPTA 上面就是 map 完之后，我大概了解之后，那我有时候就会丢进 Copilot 里面，然后看它 auto complete 出哪些。有
有时候他真的凑出来的一些想法、一些梗啊什么，真的是蛮好的一些灵感，他可以 inspire。所以我会觉得是把它当做，怎么讲，推测设计 speculative design， 或者甚至已经到不可能的程度，那就叫 art， 的那个程度去用，而不是说一定是 text mining， 你一定要拿出像文字资料就是那么精确的这个可规则的什么之类。那老实讲，目前的 deep learning 在文字资料上面还没有办法，就是有 common sense 到自己解释自己为什么做出这些 inference。但是如果你把它当做就是一个驻村艺术家，没事这个写一些诗什么的，这个是绝对做得到的。那但是并不是没有好处，因为有时候在找创新的时候，我们真的会碰到 writer's block。那不妨就是问一下说，那接下来会怎么样？那当然，因为我并不是真正意义上知道你们的扫描蓝波文字资料长怎么样，所以并不是说这些就是推测设计的 model 自动就应用在你们的场景里面。那但是在我的情况下，因为我之前的工作就是社会创新工作，全部都是在既有的这种滑杆啊 trade off 里面去找 breakthrough 嘛，找就是不用特别去联合的就是取舍的这个做法。那这种 inspiration 对我来讲，就我不会说我的工作都靠它没有到这种程度，但是偶尔这样子刺激一下，我觉得是还蛮不错的。希望回答这个问题。那有十四位朋友问说，早安，虽然中午了，等一下啊，早安。那可不可以分享印象比较深刻的国外的数位跟大数据的案例哦？这也是非常好的问题。我最近有被邀请去参加一个叫 Sharing Point 的一个 conference， 那它是 Web 3社群，特别是 Decoin 的这个社群邀我去的。那我是蛮被他们 impress， 但是我不知道他们算不算大数据哦，可能就是一个小数据而已。不过没关系，小数也可以去。就是我们在funding 的情况下，我们常常会发现说，我们并没有很好的利用就是 crowd signal， 就是大家每一个想要看到某件事情完成的人所提供出来的资讯。我举例，好比像说，像我们现在有很多群众募资平台嘛，那在这些平台上面都是一块钱一票。那当然每个人愿意花在群募上面的，就是包含冲动购买在内的预算都是比较有限的。那目前我们就很容易被 capture， 就是说反正我的朋友正在揪团或者凑团或怎么样，那我就全部的钱都花在某一个特定的这种群募的案子里面。那但这样的问题就是说，它有些是 common good， 就是对大家都有好处的。那但因为它并不是非常刺激，就是只有某个 niche 的人他觉得对他有好处，可能一些不好的我也不行。那这些东西它的那种就是曝光率啊，它潮的程度就没有在群众募资平台上面那些可能compatibility 没有那么好，但是就是对少部分人来讲，他觉得很 exciting 的这些要来的高。那但是因为钱是 fungible 嘛，你投到这边就不是投到那边，那所以就会变成一个就是他刺激群募市场去变得比较 hype 的那个情况。那当然在台湾有一些群募业者试着解决这个问题，不过这不是今天的主题。但是 Decoin 那边他们就做了一个很有趣的创新，就他也是群募，但是他的他你在给他钱的时候，他会说你这一块钱可以当两块钱用，当三块钱用，还是当四块钱用，这是个 matching fund。 那但是这个 matching fund 呢，他是先去找了一些愿意 commit 很多钱下来的这些人，那但是他们都是这些生态圈主要的 player， 他不像 Vitalik Buterin， 所以对他来讲，只要让以太坊完成净零转型，他不是很 care 是哪个专案，但是就是要完成净零转型。好，那所以他有很多钱，但是他并没有什么时间，事实上他可能是最没有时间的人之一。那但是这边的很多时间，但是比较没有那么多钱，而且之前的 signal 常常被 distort。 那所以 Decoin 他就是想要做一个类似这种媒合市场。那他透过我们在总统杯黑客松用过的那个平方投票法的一个升级版，叫平方募资法。那他就是确保说，那你投的每块钱跟你如果能够多拉一个人来给 signal， 他两个的边际效用差不多相同，因为你投的钱他算的那个票数相当于你实际投下去的钱的开根号。所以就像我们这平方投票法，如果大家有参加过总统杯黑客松的话，你99个点数全部砸在某个专案，那因为就是一票一点嘛。